Hello，大家好，现在呢是结束了那个616快手真心夜的直播，然后我现在回到酒店了。怎么说呢？今天的表演我们大家都觉得还可以，还可以，然后希望总会有下一次的嘛，下一次一定只有更好。不知道今天你们看了舞台是怎么想的？我看了一下回放，我觉得还挺好的。然后，期待之后会给你们带来不一样的吧。然后我们现在，啊，对，我们现在就是，这几天就是工作结束之后回到上海，还要继续我们新专辑的录制。大家一定要多多期待我们的新专辑哦，尤其是我们要发布的第一首歌。用力丸的话说，这个编舞，哑巴呢，又有很好的编舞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多期待。还有说什么呢？录这个视频呢，其实还有个更主要的原因是，我觉得我今天这个头发很好看，然后我在这坐着，看镜子里的自己，觉得不拍点什么，有点愧对发型师今天的工作。然后就是今天的自拍已经发了，所以再补也不太好，所以就拍这个视频，当做 vlog 的一节。希望大家一定要对我们保持期待，因为我们每一次都是想呈现更好的作品也好，舞台也好，或者说我们自己的状态给大家。很多就是因为我们其实能感觉得到，就是INTO1 到现在。有很多人在期待着嘛，有很多双眼睛注视着，所以我们一定是对自己在有效的练习时间里面是高要求的，所以我们一定会越来越好的，请多多期待我们。